今天我妈我嫂子我们上地里挖小蒜去，看看地下小精灵开春第一鲜。我还没见过那玩意儿呢，不认识。不认识小蒜。这个咱们烙饼吃。哎，那可多了，就敢洗的了。是吗？我们拿不少家伙事儿呢。我还拿袋子呢。拿点袋子。走吧，看咱今天能有多些收获。拿2个大筐，2袋子，还有胖虫还得。挖多些吧。这个洗的哎呀，洗的都红。那得有的是。这蒜头多小啊！啊，这小，这都是呗。是，但你得挑大。太小了，这太点儿。小了。那一点点。这就能吃了哈，这么大就能吃了。捡着吧，搁里边。咋味？也不辣呀。小。辣，不能。这样的厚的它都小。都是小籽儿，都是小籽儿，也有大。这颗也不少。他这边还没人来。大的呗呀！哎，这不小，让我挖折了。断了。看我这颗啊。真的，哎呀妈，这个真好。找地方咱拆起来。我也不吃这玩意儿。你也不拿。这比可大点儿。这个是现在目前为止最大的一颗了。还是。正好一拔这种。不用拔，别拔碎了。哎呀，头扔了。拉了1个小时，拉了2个大半筐，这就不少，越弯越大。回家烙饼去。到家先把面和上，一会儿摘出小蒜了，咱就吃饭。咱烙单饼，搁点小米面，搁点白面，蒸卷饼吃。这摘完之后瞅着就新鲜的这小蒜哈。这叶儿它洗更新鲜了这小蒜得多洗几遍。没多点来，那行，就够吃了，够吃了。我那个开饭，你来这小蒜儿，单饼、小蒜、鸡蛋酱、排骨、蘸酱菜，这还有一大盆高粱米水饭。这是一上午的，这是一上午的劳动成果。我说啥得往俩吃，你不吃往俩得吃，好用挖的。我寻思挖点婆婆丁啥的，没有啊。有几个苦麻菜，还是这么点。就那几个苦麻菜，你还放这个？啊，我给摘了，那好用呗呢。香啊！尝尝李博这小蒜真挺好吃的，它还不是葱味儿，还不是蒜味儿，它是葱和蒜的结合体。葱蒜味儿。吃过，你尝尝，老鲜亮了。葱蒜。好吃。好吃。不辣。春天就是吃青菜的时候，对，好吃。烙点我妈你卷着更多，还下饭儿。要我早把大酱，我说早做2天，好早吃。我先来碗高粱米水饭，这玩意非得带点汤。这个和水饭哈。高粱米水饭和那个咸菜，和那干巴咸菜是绝配的，是吧？你要吃高粱米水饭没咸菜，你都觉着没有灵魂了。这就这2天嫩着，过2天再挖去就老了。头回吃吗？头回吃。你真没吃过？真没吃过。我年年挖，年年吃。苦麻菜、起麻菜我都吃。